就叫做哎呦呦，然后前面用的那个这个所谓的虚衬词，虚词其实就是那个阿美族，就是老人家哄小朋友睡觉的歌，是哎呦呦呦，呜爸爸拜这样子。不好意思啊，本来是田姐病，有一点点是这么有一点点沉重是吧？吃橘子，吃橘子，吃橘子，糖果，含一口糖果在嘴巴。好，我要唱一首比较那个啦，就是。稍微可以站起来吗？